好，歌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泽。今天我们来写一下“登高望远”这个成语。好，现在开始来写一下。这一撇呢，撇得非常果断，大家注意。好，大家要注意，这里呢要撇得开一点，和这左右对称。好，登字呢，一定要把它给写好它。第二个字呢是一个高字，好，一点点下去，长横，好，两个竖笔，特别是我们往这里勾上去的时候，这个竖钩呢一定很重要，横竖钩。好，高字。那么呢，登高望远的望字。这抬上去，那么这撇呢要凑在一起，记住一定要凑在一起。好，衔接住这笔呢，可以不衔接住上这个上面。好，望字呢，特别是往这里收笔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把这个重点呢给突出来。好，登高望远，远字。好，短横往上抬，短竖朝下。好，收笔，撇下去再一点啊，衔接住，然后这里抬高一点。好，又是一个短竖，撇过去往这里压。那么这里呢，点撇过去，点撇往这里撇过去的时候，往这里稍微抬一下，折下去。拉出来。那么大家来看一下这四个字，登。高、望、远，这四个字呢，我们就。